来看一下这一次崛起版本的活动，它的地点是在一个沙龙里面，然后这个地方可以承办他们所有的活动。他这个人叫达里亚，然后他所有的活动全部都在这个地图里面。然后先来看一下他的这个商店，他商店有好几个了。先来看一下来印章的商店，他这个印章是要你每天搜集，你要集满这个300个硬币，然后才能获得。然后这边卖的是倾向成长喵啊，倾向成长喵，自由转职硬币，然后未知怪物蛋，这个伤害皮肤的扩展券，这个吊坠的扩展券。金锤子、还原卷轴，选择栏8格，能力值重置卷，然后特殊潜能的印章，保罗普利托，世界地图转移的那个券，然后金色潜能印章啊，潜能印章，然后怪物农庄的宝石7个，然后这边是皇家商店，卖一些他这一次崛起版本的一些专属的一些道具。前面3个是一种券，他要你购买10个。才能交换到它右边那些道具。那它这个是一个拉尼亚的智能机器人，然后这是一个蓝天的时装套装，然后这个是一个折纸的皮肤，然后这是伤害皮肤提取器。这些都是一个起宠，这个炸虾好像挺，我记得挺，这憨甲，他不是上传过视频，然后这个是冬季度假的一个椅子，我不知道是不是那个 Nico 姐他们韩国 Nico 姐也有活动。它里面有个品克冰之屋的，好像就是这个，能弄的好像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最近他不是在那个韩国济州岛有一个，有 Nessen 电脑博物馆里面不就也有这么一个地方。然后这是一个白雪人的游戏椅子，它是一个手机。这是一个皇家经典伤害皮肤，然后这是一个随机伤害皮肤，然后它下面还写它自己的概率，然后这是他们那些椅子，然后是拿去画去坐着，然后去拿到积分的。然后这个达尼亚是他那个主持人，这个温泉，这个温泉的话，它一共有3个阶段。每个阶段它其实任务都是一样的，
就是你十天都给他送硬币，然后就拿到他最终的奖励。然后第一个阶段他会送这个台风乘凉庙，第二个阶段是你要送足4000个硬币，应该到时候是400每天的，然后送一个15星的强化券。第三个阶段是这个米塔拉的永恒涅槃火焰是吧，然后它上面也写了这个日期啊，就是它这次活动分了三个阶段，每个阶段是有固定日期的。然后第一阶段就是从现在开始，5月20号一直到6月16号，第二个阶段是从6月17号一直到7月14号，第三个阶段是从7月15号一直到8月4号，所以这一次活动足足有将近3个月时间，其实总的时间应该也是有至少2个月了。然后这是一个硬币商店，这个硬币商店卖的应该是卖的就是这些密成长密钥，这个成长密钥是200到209级的，这个是200级到219级会升一级的，这个是200级到229会升一级的，然后就是特殊荣誉勋章。然后这有一个画板，叫那个沙龙杰作。好，就你把那个印章送给他的，给到这个 NPC 的话，他会得到一个增益，可以得到这个经验值增益，然后就还有一个极端的增益，可以增加攻击速度，增加攻击力、魔力，还有最高的 HPMP。中间有个地图，它是一个宴会场，也就是你要买那个崛起的椅子才能进去。然后右边的话，右边就是然后再来看一下它这些其他的活动，然后这个是崛起的骑士课程，然后他会给你一个技能，你要打等级附近的怪物，然后就可以获得这个硬币。명한다가라
看一下他这个荣耀的竞技场这个活动，它其实就是通过你去打那个，根据你的力量，就你打的伤害，最后你会得到一个总分，这个分数就决定你那个获得的硬币数量，然后它这个数量是不计入每日上限。然后这个就是它的宴会地图，也可以看一下它这个它的椅子，一共有四种椅子了，一种是拿经验值的，三种是拿积分的。然后就是提醒一下，因为它这个活动是分了三个时间段的，所以它这一些商店它其实也会根据这个时间段而有所调整。它每个阶段会卖不一样的东西，然后现在是第一阶段，到时候第二、第三阶段会到时候看一下其他的内容。这个活动暂时先看到这里。